一下啊，其实当然检视与参照用最多的哈，基本上是那个一般用最多应该 VLOOK 函数吧，哈、哦，那不过 VLOOK 函数的话呢，哈，它当然还有一些限制。如果你要查询资料的时候啊，当然如果你只会 VLOOK 函数啊，很多地方你可能会查不到你要的资料。基本上大致可以查得到，只是说有少部分状况，什么样的情况呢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查的资料哈、哦，它不是在那个范围里面的第一栏的话，因为 VLOOK 函数它只能查第一栏，就是那个 table 那个资料表里面，如果你的查询的那个这个资料、哦、不在第一栏的话，你就无法查询、哦、所以很多时候呢，你可能要利用其他的函数，像什么呢？像 lookup， 或者是另外、哦、还有什么像 index、indirect 这种、其他的这种查询函数、哦、恐怕你还是要会。那比如说我们以这一个例子来看、哦、请就是那个检视与参照这个范例、哦、那比如说我今天、哦当然因为这个应该是左边跟右边是可以分在两个不同工作表，那为了要方便我把它放旁边，左边部分的话呢、哦、这个是所谓的那个资料表，就是有点像资料库里面的资料表，它一定是纵向的栏位，比如说它的栏位编号、姓名、总销量、名次跟业务水准，那通常我们查询会查第一栏，所以如果这一题用 VLOOK 函数也可以查，但是未来你要查的东西假如说不是编号，可能是姓名，可能是总销量的话，那很抱歉你用 VLOOK 函数就没办法查了、哦啊、但是你可以用其他像 lookup 就可以哦。lookup 它没有限制说你一定要在第一栏，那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来看、哦、比如我要查005、哎、005顺便帮我把什么了其他的资料带过来，找到005，帮我把这些、哦、后面有四个资料，那后面的四个资料通常、哦、一笔资料都横向的，可是我今天不要横的放，我要纵向放，所以你会发现、哦、那个假设这边是横的、哦、从左到右我要把它由上到下放、哦、请你帮我把这四个资料搬到这边来的话，那要怎么做、哦、首先第一个呢，当然005我们由不要放这边，插入函数的话你可以找到一个类别叫做检视与参照，那里面的话呢，我们这个地方这一题、哦、你可以用那个 lookup， 那另外呢除了 lookup 之外、哦、其实还蛮重要的就是那个像 index、哎、特别说 index 还蛮常用， indirect 这两个函数、哦、也非常的重要，其实如果大概搭配 lookup 跟 VLOOK 函数啦，我想大概你工作上会用到的查询应该就够了啦、哦啊、再来也许就配合 VBA，我想大部分的问题都可以足够解决了、哦、那我们以这一题来看 lookup， 那它的查询方式、哦、我们按确定好了，直接按确定，那它总共会有三个问题会问你，第一个你要查什么 lookup value， 查这个005，第二个呢你要查的那个资料、哦、请问一下它的范围，你要在哪个范围去做比对呢、啊、你告诉他说哦，编号这个范围，那第三个 result vector 是说在这个范围我帮你找到，那请问一下你要找的那个另外一个范围、哦、的相对位置你要把什么资料带回来，那告诉他说、哦、姓名这个范围，那也就是说呢他会帮你找到编号的位置，就是、这个005然后到哪边找，到这边找，那找到的顺序它是第五个，所以呢他一样会给一个范围，那一样会把他这个范围里面的第五个的资料帮你搬过来，它的逻辑大概是这样子，那也就是说如果你将来不限定、哦、一定是在那个第一栏、哦、如果假设把你刚才倒过来，比如说你要从姓名去找编号，用 lookup 也 OK、哦、但是用 VLOOK 函数就不行、哦、这一点可能要注意一下，所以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那我们可以呢把刘鸿钧带过来，那其他栏的话呢、哦、其实你会发现、哦、好像就只有哪个地方不一样了，好像这两个一样，但只有这个 B 栏改成 C 栏， C 栏改成 D 一，下面这几个就 OK， 所以通常我们要把公式刚才复制一下，然后呢取消，再把这个贴上、啊、贴上之后的话你稍微改一下，因为我比对的都一样，要把什么东西带回来不一样， C、啊、本来是 B 嘛，把它改成 C， 那这边的话呢改成 D， 所以贴上的话呢把这边范围改成名次部分，它一样会找那个相对位置帮你把它找过来， OK，
好、哦、啊，一样哦。所以这边的话，他分别帮我把那个就是后面 B 到一栏的资料带过来。不过这边把它置中啊，这样看起来比较舒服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啊，如果我今天输入什么004，应该会带张宏才，还有他的这个业务水准的 U Enter 看一下。哎，你会发现上面变动，下面会跟着变动，有没有？好、哦、啊，这边的话003，那就是吴丹阳。哎 ，Enter 没错哈。哦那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将来要做一个什么输入编号自动带出其他栏位资料的话，那可以用 Lookup。 好，那可不可以用 Vue 函数？当然可以啊，不过请各位可以试试看啊，如果你改成 Vue 函数或者是像 Index Index 都可以啊。这个部分主要是你要熟悉函数的使用啊，这第一个哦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希望哦每次都要填编号，其实有点麻烦，干脆我如果希望把它做下拉清单不是更好？好，下拉清单要怎么做？其实这边的话你可以利用资料里面的什么资料验证，资料验证里面的话特别注意哦，游标请你先放在这边哦，资料验证关键就在资料验证，也就是这个储存格你如果要变下拉清单的话，请你呢找到资料里面的资料验证，那它可以怎么样？假设我要变下拉清单哦，资料验证里面呢，就可以把它变成什么清单？你会看到，也就是预设是任意值，你可以把它变成清单。但是呢，他会问你说，哎，你要变清单，但是你要给个来源啊。那我就告诉他说，哦，你帮我把编号带过来，好，你会发现这个范围就过来了。但是这个范围你也可以把它变成名称啊，比如定义成编号，好，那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哈，你会发现呢，下拉清单就产生了。然后点一下，哎，这个时候有没有？以后呢就不用输入了，反正下拉就好了。那以后蛮多地方的，你可以做一个下拉清单，点一下它自动带出来，点一下自动带出来，那这样不是挺方便？因为蛮多人都有同样的问题，好说哦，老师，我希望把那个就做一个清单，以后就不用填了，下拉自动带出来，下拉自动带出来，那其实就可以利用类似的效果。OK， 所以请各位一。先利用那个 Lookup、哦、做做看，二的话呢做一个下拉清单，那再来也许、哦、你可以在这边把这个 Lookup 复制过来，这边也许改个 Vue 函数、哦、也许你可以试着做做看，那这边也许你可以再把它改成什么 Index、哦、试试看、哦、然后 Indirect 等等的、哦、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、来切一下、哦、检视与参照呢先试试看用那个 Lookup 函数，并且呢利用资料验证做下拉清单。